烧嘴，喝咖啡。适合干海的地方，全都是珊瑚礁，海水刚脆。干海的人不多，5月以后，所以就没有去。这是琼州海峡。晚上饭才吃，1天2顿饭，学个觉，然后凉菜，喝一个小啤酒，开始吃饭了。下午吃完饭，领着元旦在广场溜达一圈，今儿个车很少，我们那边其实有几个房车，没啥人。